随着国内疫情的升温，染疫的幼童数量也日渐增加。虽然市面上已经有贩售戳鼻快筛试剂，但对于幼儿使用来说仍是十分的不方便。为此，云林县政府自行采购了10000剂的唾液快筛试剂，将分发至县内131间的幼儿园，以及6区的防疫物资发放中心学校，要来积极落实防疫。目前全台疫情状况逐渐升温，确诊儿童人数也越来越多，为让小朋友们也能够来进行筛检，云林县政府这次一次采购了10000剂的唾液快筛试剂，主要分送给县内131间的幼儿园，每间20剂。其他试剂也将放在6区的防疫物资发放中心学校。看到我们幼童本身确诊率越来越高的情况下，我们必须要有非常适合幼童本身的一个快筛剂，让幼童在不抗拒的情况下能够接受快筛。那以往的这个鼻戳式的快筛剂第一个呢，因为它非常不舒服，它一定要深入到鼻腔取的这个鼻腔的黏膜来才能够做试验那也就是造成这个儿童呢不配合的哈，所以取得检体非常不易。现在儿童染疫人数可以说是越来越多，虽然有一般市面上所贩售的鼻腔检测快筛试剂，但对儿童来说却是十分的不方便，因此县府这次也特别买入唾液快筛试剂，方便儿童也能够来做检测。那我们所有幼儿园的老师还有园长他们在第一时间里面观察到孩子有任何不适的时候，那我们已经提供每一个幼儿园有20剂在幼儿园里面备用，然后紧急状况他可以随时采集检体来了解孩子现在的一个身体健康状况。那另外呢，我们也剩下的这些唾液快筛剂放在我们所有6大分局区的核心学校中华民国幼教联合总会也表示，从去年开始，他们就积极向中央争取唾液快筛试剂，但是却一直没有结果。这次也十分感谢云林县政府来率先捐赠，同时也希望中央政府能够赶紧行动。在去年5月份，全国总会就已经跟我们的卫福部跟教育部一直在反映说，5岁以下的孩子他必须要做一个安全的防护，需要唾液快筛，但是其实都没有给我们。那我也希望在这边呼应我们的卫福部还有教育部，我们云林县做到了，请你们也加油努力，为我们5岁以下不能打疫苗的孩子继续努力，帮我们进口唾液快筛，免费给这些孩子。透过唾液快筛试剂，不但让儿童可以更加方便使用，也可以来马上检测出是不是有染疫状况，便让孩子及时治疗，获得最好的照顾。记者云林县采访报道。